今天带大家看一个比积木更有意思的东西——积木工厂。现在看到监控里的地方，就是我们马上要过去的生产车间。我们上次去的是潮州的高德斯，这次来到了澄海的新工厂，一年来2次积木工厂，每次都有新感觉。大家都买过这样的成品积木，然而在30分钟前，它还是这种米粒儿一样的东西。这是积木砖块的初始形态，各种颜色的都有。我们跟随这些管道，就会来到生产积木的机器车间，把刚才的塑料颗粒加热融化，注入到金属模具中，冷却掉落在传送带。积木的温度大概在60度左右，到我手里的时候还是温热的，手感崭新光滑，非常的有感觉。剩余的边角料就会被回收，重复前面的步骤。要知道，砖块踩起来让你很痛的秘诀，其实在于注塑用的模具。这个小熊模具虽然看起来有种能用来防身的可爱，但这里也是我们今天逛到的最贵的地方。单个模具价格自带好几个零。生产轮胎最多的地方不是轮胎工厂，就像摸过最多积木的人不是积木玩家，而是打包员。打包流程对于工作人员可能很枯燥，但对第一次看的我来说是相当解压了。这一卷塑料纸会被塑封成零件袋，为了避免缺件，每包零件都要经过称重复核。另一边包装盒的加工也是吃了德芙一样，这个镭射标能不能让我也贴2张，或者封装说明书也行。最后一盒积木的所有部分会在传送带上相遇，进入最终的运输环节，最后送到订购的人手上。